湖南神秘山洞发出奇怪异响，当地村民人心惶惶，各种猜测，不敢靠近。我们先看看它的原视频。这个声音奇怪吧？全是这些艾特信息，一直往下翻，都是翻都翻不过来。收到许多粉丝朋友的艾特，所以我们决定前往湖南，进入山洞去一探究竟。驱车800公里，我和袍哥、三官大哥一行3人终于来到了目的地。大哥，问一下，你们这个山洞想了多久啊？2、3天呢。那个里面那个声音好大的，像那个，你们敢去不？从山洞里面发出来的是吧？是啊，你们敢去不？我们来就是探这个洞的。跨越山河，探寻秘境。大家好，我是户外行军野，我现在位置是湖南隆回县。这个声音呢，就是从这个山洞里面发出来的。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这个洞口了，据说6点到7点多钟啊，就有奇怪的声音发出来。不知道今天呢，我们有没有幸能够听到那个声音？大概讲了一下，我的天哪！说话小声点。真的有吗？从哪里发出来的？就响了一声。啊，对，就是这个声音。当地人对这个声音呢，可以说是众说纷纭。当地这些人都说，那里面又是什么鬼，又是狼，又是那个仙啊，那个仙流。有的说的是那个仙鹅，以前那里面是有个仙流，他们对面是种稻谷的嘛，那个仙流来到那个稻谷田吃那个的稻草。据我推测，这是一个小水洞，可以看出下面是一条干枯的小河沟。这个洞口呢，分为2个，这边一个，然后在这边的岩壁上还有一个。声音发出来的位置大概就是岩壁。还在响。你相信300米的地下隐藏着大型暗河吗？在贵州毕节就有这样一个山洞，因为洞口常年烟雾缭绕，当地人叫它出烟洞。上期视频我们所降300米，穿过狭窄裂缝。本期视频我们将极限深入，揭开它的神秘面纱。这个竖井是不是像刀削虎皮一样？这个岩壁的边上全是这样的龙鳞形状，还有很多的汉白玉。300米的底下就是这么的漂亮壮观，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这就是竖井的最深处，地球的内部，就是这样的景象。那个规范，几个规范，完完全全不是一个拉直的道，弯弯曲曲的。像在这种弯弯曲曲的通道里面走啊，他可能走了5公里，走来走去的还是在原地打转啊，有可能。在这个圆谷大裂缝当中穿行了大概3公里左右。刚刚我们看到的呢是那样，岩壁两边都有很多的石包，而这里呢被水冲刷得非常光滑，看起来像被沙子打磨的一样。像这样的极限探索，一定要有非常好的体能，最好呢就是带点吃的在身上，要不然呢可能会饿得走不出去啊。因为这个可比在外面徒步啊要难多了。
这也算是长途跋涉。艰难的跋涉。